我也想要你这么好看的墙，你过来帮我挂一下画。给你。所以我们先把这三个挂上去，就一下到这儿。这个也可以。其实我最喜欢的是这个，但是上次搬家的时候被我不小心把那个框给弄坏了。但我觉得油画应该单独挂，但我感觉他们放一起不搭。这是我们店镇店爆款《落日玫瑰》的原画。这个，其实我挂这画。并不是在挂花，好像是在供奉财神爷。噔噔，这幅和其他那些的区别就是，那些里面其实都是纸，但是这个下面是丝绸，因为这里面装裱的就是我们店里卖的丝巾，未了的丝巾。装裱的，因为它本来就是画嘛，本来就是未了的画，所以一弄完之后也是可以挂起来当画的。但我这儿现在挂不下了，所以这个就算了。会不会太整齐了？像一点。哦，这样错着呀，好看。哎，我喜欢这个。我也喜欢这个。这幅是之前未了的丝巾的品牌还叫做尤卫乙的时候拿了这个做了尤卫乙的手提袋，然后非常鲜艳。但是后来我们就改掉了非常鲜艳的那个外包装，现在变用的是全黑色的外包装。这2017年十月吗？这个2017年2月。就是其实这个就是你在用央翠湖的时候画的，画的不太好，我觉得，对吧？对，那个会好一点，那个比较轻松一点，这个、这个比较太紧张了。你看吧，这两个的色调我都很喜欢，然后还有那个，我看这里面，我可能最喜欢的是这个吧。我也是。俺也一样。其实那幅画都已经被卖掉了。哪幅啊？就别人给的钱，但是又不来拿画。哪幅啊？就那幅。这个是吗？那个也是。这个也是。对。那你还要把它挂起来？以后再换啊。请买了这两个的这个买家。那个联系我，我会把钱退给你，并支付每年8%的年化利率啊。哎，你别说这个，我自己不是特别觉得好的，上墙还挺好看。这是我们店铺里蓝色玛格丽特丝巾的原画。他老把那个对焦框框放到我脸上，然后呢，我就先把它骗到我脸上，然后把它放下。这就是我这边挂画的最终的结果。来，我们进行一下比拼啊！我觉得我现在也并不输给未了这边。哎，你这边被我搬空了，感觉。对，